大家好，我是 Juliet， 欢迎回来。今天我想和你们分享一首我非常喜欢的歌，莫文蔚的《当你老了》。有很多人唱过这首歌，但是呢，这是我最喜欢的版本。这首歌的原唱是赵照，创作源于他对母亲的感情，而创作灵感则来自爱尔兰诗人叶芝的诗歌《When You Are Old》。这是一首爱情诗，写得非常好，如果有兴趣你也可以去读一下。好了，我们现在一起来学习这首歌吧。哦，对了，另外需要指出的是，歌曲有的时候为了押韵，为了音乐的美感，所以呢在语法上可能不是完全准确的，那么这时候我们也不用太过纠结了。睡意昏沉，当你老了，头发白了，睡意昏沉。当你老了 ，When you are old， 当怎么怎么了？比如说，当你饿了，当你困了，或者是当你累了，头发白了 ，hair turns white， 睡意昏沉。昏沉是 dazed， 比如说我们夏天的下午总是昏昏沉沉的想睡觉。 Head feels a little bit dizzy and kind of tired, something like that. 睡意昏沉就是昏昏沉沉的想睡觉。当你老了，走不动了，炉火旁打盹，回忆青春。当你老了，走不动了 ，When you are old, can hardly walk. 炉火旁打盹，回忆青春。炉火是 fireplace， 旁 means 旁边。炉火旁就是 by the fireplace or like next to the fireplace. 回忆青春，回忆是 reflect or like remember 青春 youth， 回忆青春。Reflect on the youth. 炉火旁打盹，回忆青春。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爱慕你的美丽，假意或真心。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多少人 ，How many people？曾就是曾经 once， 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 loved your youth 欢畅 thoroughly delighted 时辰这里指的是 time moments， so how many people loved your youth those thoroughly delighted moments， 爱慕你的美丽 loved your beauty， 假意或真心，假是 fake， 意是意图 intention。Fake intention 就是 insincerity 或真心，真心那么就是相反的 sincerity， 假意或真心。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爱你苍老的脸上的皱纹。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只有一个人 ，There is only one person， 还爱你虔诚的灵魂。虔诚的就是 devout or like sincere， 灵魂 means soul。There is only one person who also loves your sincere soul。这句话我们可以这样子理解 ：There is only one who loves just for who you are， 就是 not just your beauty but also your soul。爱你苍老的脸上的皱纹。皱纹就是 wrinkles， so even loves the wrinkles on your face。当你老了，眼眉低垂，灯火昏黄不定。当你老了，眼眉低垂，
眼就是啊眼睛，眉就是啊眉毛，低是啊 low， 垂是啊 hand。比如说长头发的女孩子头发会垂在肩膀上，当然我是短头发，所以呢眼眉低垂就是 when you are old， 你的眼睛和你的眉毛 your eyes and eyebrows kind of a hand down a little。 啊，灯火昏黄不定，这里我觉得他讲的是那种老时候的灯啊，那种煤油灯 一阵风吹过来就会摇摇晃晃的那种啊，灯火辉煌不定就是灯火 lights， 昏黄就是 dim， 不定就是 not stable。 风吹过来你的消息，这就是我心里的歌。风吹过来你的消息，这就是我心里的歌。风吹过来，吹 blow， 风吹过来 ，when the wind blows， 带来你的消息 ，bringing your news 消息，这就是我心里的歌 ，this is the music in my heart。从多少人爱你青春欢唱的时辰，到这就是我心里的歌，这部分呢，我们要唱两遍。最后一句也是我最喜欢的一句，当我老了，我真希望这首歌是唱给你的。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爱慕你的美丽，假意或真心，这就是整首歌了，怎么样，是不是非常简单？的确，这首歌的歌词写得非常质朴，但是其中包含的感情却非常深厚，你喜欢吗？好了，不要忘了点个赞，我们下次再见，拜拜。